对了，啊，你跟他是怎么在一起的呀、啊？我们是大学同学，他是我师哥，我们两个经常在一起做课题，然后就很顺其自然的就在一起了。后来他就，劈腿了，只是没想到现在他成了仙灵的 CEO，我只是一个小小的客服。不过我现在想明白了，我会让自己变得更好，这样我也才会遇到更好的人。嗯 其实，努力提升自己就是很好。不过，一个真正喜欢你的人啊，无论你什么样子，都会选择你，而且也会陪着你一起进步。嗯，老柯他们就是这样人。嗯、啊，对。嗯 你才可怜呢！白雪公主，你要卫生巾吗？真的，真的。 看来你也不需要，小姑娘，我看你才华横溢，骨骼清奇，要不要做白雪公主的小矮人呢？这是我的名片。你有病吧？一起去打败卡特琳娜。卡特琳娜，嗯。 小姑娘，替你去者不可留，一定要努力向前看。所以啊，凡事都有好的那一面。嗯、所以说，你留在巴尔有很大一部分原因，是因为想要去报恩。嗯，一开始有，但现在又觉得。 比起和其他公司的职员们在一起，我更愿意跟他们在一起。嗯，也许工作会做得没有那么顺利，会很艰难。但是我相信，只要我跟他们在一起，我们会一起变得更好。的。我也相信，你一定可以。嗯。那、啊，再吃一个。谢谢小罗总。我陪你一起。 小心点儿、嗯、你说事情都过去那么久了，为什么我还是会难过？那说明这件事情…… 你还没完全放下。嗯，我早就放下他了。但是当他再次出现的时候，之前的回忆就又回来了。那段时光对于我来说是特别的、难忘的，也有一点点遗憾。 我之所以答应和他过来，是因为我想告个别，想为自己曾经付出的爱情画上一个句号。放心，我不会再回头的。我也相信，我以后。 一定会遇到一个更好的，一定会的。饿了吗？请你吃东西。吃什么？我订了好多大闸蟹，正好缺一个人陪我一块儿。大闸蟹怎么能没有我呢？走吧，走吧，走吧。哦，小宝藏、嗯、这个是我刚摘的，这里面最好的一个枇杷，你看，那又大又饱满还新鲜，我要送给我最。 最尊敬的小罗总，嗯，是不错，还是你有眼光。尝尝，对八皮，你亲手调的皮也得吃。走吧，我拎着，我拎着，我拎着。嗯，那你来。 呢，小老总。嗯，这几天不见，剥螃蟹的技术有很大长进。不是上次跟你吃螃蟹丢人了吗？回去我就把所有吃螃蟹的方法都学了一遍。